实我们并不会唱，怎么办？我们不会唱啊。好想流沙，我不说话。不要装了啦，开水。其实我们刚刚是假装。好，来两位，选择的是年度金曲奖，对不对？漂亮，漂亮。年度金曲奖，请出题，哪一首？哇哦！刚刚有唱不见得，不见得。刚刚有练习，但是那个请下注，三颗十颗。哎，没错。好，请出题。超难的，太难了吧？这不就对了？你的每一缕飘散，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。麦克风拿起来唱，跟着唱，跟着唱。天青色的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袅袅升起，隔江千万里，在平地树根里，风轻巧的飘逸。就当我未遇见你伏笔，天青色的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月色被打捞起，云开了结局。如传世的情话，次次苦，次美丽，你眼带笑意。再唱一次，再唱，来哦。月色被打捞起，晕开了结局，了结局。如传世的情话，次次苦，次美丽，你眼带笑意。恭喜答对！他们竟然顶住压力。好，好猛哦！好，来横拨，很厉害，三分，十分，压到十，你们压到十颗，他们剩一分，他们家破人亡哎，他们没有分数，家破人亡，真的，这边有些家破人亡，可以借吗？这边可以借吗？融资管道吗？大富翁是不是？没得融资，没有。好，恭喜两位，再来一次第三组人马，谁敢压我？对，哎，如果你们负分要给我们钱哦，好，真的，请选择，来 ，RMB 天王，娜娜说要漂亮，天王。请出题。流沙，桃色流沙。好，下注。哎呦 ，Q 喽，来看一下下几颗。五颗，一颗，一颗，一颗。哎，领导你敢沟通这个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下一颗？要不要改？他们感觉会啊。但是你下一颗连赢的机会都没有呢。是因为我觉得他们就是会，所以我们这样会输比较少。这样我们赚不了了。对啊，不想让他们赚星星。可恶！赚星星你也不会赢，他没有赚星星你也不会赢。对呀。那你当然要选择放手一搏嘛。所以可以要不要增加几颗？五颗好不好？不五颗也不会，我不能，我这是你们家的事。八颗啦，就赌他不会了，八颗试试看。我觉得他会不行，一颗好坚持，可以也可以，开价不会，坚持。他这个就是小辣椒，娶到这种你麻烦，接扣点派出力。你跟他沟通，好好跟他讲，他也不听，他坚持，他就一颗就一颗。你想生三个，他说哦不，我就一个就好。那你这将来你很难处理。这个悄悄他好大声，都听到了。刚刚那个开水小时有露馅，他跟 yes， 我没有。哦 ，OK， 好，好，一颗就一颗，好吧，请出题。其实我们并不会唱，怎么办？我们不会唱啊！好想流沙，我不说话。不要装了啦，开水。其实我们刚刚是假装。好，我们不要，我们演成功了，我赢了。他们在欺敌，你看看。好啦，就这样吧，是心底话。恭喜
答错。正确答案，来，正确答案看一下。等黑暗，等黑暗泪能落下。等黑暗泪能落下。OK，